说到吃，每到秋冬就是柑橘类的产季了。但是很多人都可能有过类似经验，一个不小心啊，橘子就放到烂掉。有日本食品专家就分享，其实呢，把橘子用厨房纸巾一颗颗包起来，再装到密封袋之后，放到冰箱里，就可以放2个月左右。一颗颗硕大饱满的橘子转成漂亮的亮橘色。每到秋冬就是橘子的产季，但一般人买回家通常都是把它放在家里的一角常温保存，一不小心还可能放到过熟。而现在有日本食品专家分享，其实可以用厨房纸巾把橘子包起来，装进密封袋后放入冰箱。因为差不多10天了如果还想要保存更久的话，我觉得可以包保鲜膜。冬季的时候，因为它比较干燥，它的表皮会脱水。我们是要做除残干的，基本上我们就会做套袋的保鲜处理，不要接触太多的空气。专家点出，由于柑橘类的糖酸比比起一般水果高，比较不容易发酵，也更耐放。但如果是从产地直接采收下来的青皮柑，单纯放在室温的话，存放天数不建议超过2周，因为水分容易蒸发，会让果皮软化，香气也会跑掉。但如果放进冷藏，则是可以避免太快熟化，冷冻则是不建议。不可能就是说拿去冷冻，然后退冰，然后再去还原，品质也会有变化，并不建议这样做。在台湾不需要把它放在冰箱底下，或是你用能够防水的材料把它包覆起来，这样它都可以放很久。强调橘子的甜度跟温度并没有直接关系，反而要留意柑橘类的最佳保存温度是落在8到12度C，一旦太冷或太热都会让果肉质变。其实只要冷藏加上隔绝空气，过了2个月，一样可以吃到它的香甜滋味。记者魏挺王秋明报道。